好，我是洪亮。看不看到？这是我为你们打下的江山，非常非常漂亮啊！我现在处于是我们家跟前这个山头上啊，因为现在是当地的达达香开了，也叫做杜鹃花。我现在处这个位置非常因为它的生长环境啊非常苛刻，一般是长在这种喇子上，我们东北叫喇子，可能南方叫悬崖。我们老百姓一般管它叫做达达香，其实为了纪念达达而来。当然了，在朝鲜的时候，它也是一个比较名贵的花，有另外一个名字叫做金达莱。在我们民间呢有一句俗语叫做"路边的野花不要采"，但是这个花是可以采的，看不看到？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花不仅可以观赏，而且有一定的作用。特别是我们林区春天的时候嘛，我们都会坑卡的，有时候我们采回家会泡水干什么的。另外呢，主要是我想把这个采回去，送给我心爱的媳妇儿。不知道她喜不喜欢这花，可能女人都喜欢玫瑰花，但是这个花时间要比，就是说放到水里之后啊，它的时间要比那个玫瑰花的时间会更长一些，因为它的生命力会特别的强。干嘛呀？采回家一些吗？采回家一些嘛。你注意点啊，这顶上咱们现在已经有东北的黑蜂，正在采蜜了。我也在采蜜。你这叫采花？对，我是采花。我是抢他的事儿了吗？对呀，耽误他事儿了吧？那没事，我采一点，也不耽误他的事儿。这玩意儿采多了之后吧，就漂亮，你知道吗？如果采少的情况下，一根没啥意思。看这么一束，你那意思送给每个媳妇吗？不，没那么多，谁那么多媳妇儿？咱也不是那什么，咱也不是在古代3妻4妾的，是不是？3宫6院。我要是皇上的话，我非得整个。把这片山都包上，都不够，知道吗？估计这些就够了，知道吗？够了，这些够了。送给我生命中的4个女人，一个是我媳妇儿，一个是我妈，还有2个女儿。2个女儿，对，像样。基本上够送给4个女人。哎呦天，做男人容易吗？做男人一点都不容易，真不容易哈。这个花呢，在下面看是一样，在上面看又是另一个样，和我们做人一样，当我们处在不一样的高度，会收获不一样的人生。我们现在的林区呢，基本上除了绿色呢，还有这种紫色，以后呢会五光十色。行，今天的视频先到这里吧。有没有喜欢这种达达香花的呢？或者是在你们当地有没有开放呢？可以在我的评论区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期见。